15 Pro Max 今天给它来一个暴力测试，先看一下它的关于本机。我们接下来要看一下，记住这个串号，看看这个机器能经得住我们几轮的折腾。我们先泡水跑分，接着在2米的地方跌落，最后用车压一下看看它坏不坏。苹果15，我们记住这个训练号就可以了。串号、训练号。首先，正常的状态下面跑分是149，我们看看在水里跑分能跑多少。顺便测试一下它的防水性能。跑分结束之后，我们尝试一下2米的高空，直接吊在瓷砖上面会不会出现损坏？很明显，在水里的跑分要比正常的跑分多跑了很多，161，刚才是149。泡在水里，我们看训练号，看串号，4LK6还是这一台。现在开始高空跌落测试。我们现在试一下2米的地方跌落，4LK6还是这台手机。下面这个呢是慢动作。这个地方呢是2米，然后暴露我的身高了吗？我的身高1.8米了啊。好，现在亮的屏幕，我们从这个地方往下放，1、2、3。平朝下肯定坏不掉哦，这没问题啊，平朝下不行。再来啊，1、2、3。没放啊，再来，再高一点，1、2、3。这么搞好像跑不快哦。再来，1，前面朝下，1、2、3。连续摔了好几次，坏不掉，就是硬伤倒是很明显的。这个中框还是比较结实的，硬伤还是比较明显的。现在但是就是它坏不掉，屏也不碎。由于刚才摔的边边角角都没坏，屏幕朝下再试一下，还是这台机器不够高。接下来我站在这里上面再试一下。现在就是到天花板上了。这不就是它了？没有，这里面不坏，不坏，我们只能用3.8吨的车压一下看看。我们现在试一下用3.1吨的车后轮压一下看看它坏不坏。我们看轮胎。第一下，我们先屏幕朝下试一下啊，屏幕朝下，放在正中间，不要把我手压到了。好，来，结束，好停，听到声音了。听到声音之后，我们很明显，它这个因为地上是不平的，比较尖的地方，然后呢就顶破了这些。好，缺陷啊，缺陷，这个是正面。但是跟轮胎接触的这一面呢没碎，没有碰到，屏幕一下就碎了。如果在扁平的地方，这个屏幕应该是不会碎的。地上是不平的、麻的这种肯定是碎的。我们在这个方向再试一下，好。就是无论是什么手机，基本上车压承受不了哦。再加上这个地面不平，那基本上废掉了。我们看一下内部有没有损坏，触摸还可以，显示不行。镜头侧边塌陷最严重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主板的损坏是什么个状态，很多碎玻璃，
然后这个是昨天晚上拿的，12700，然后就压一下，基本上就废掉了。如果我有做保护措施，找一个平面平的这种，那肯定是不会碎的。好，但是现在肯定是碎了，没办法了。镜头这边也碎了，12700就剩下主板配件可用，屏后壳全坏。